它是指智慧为了，就是有一点功夫嘛。是慧心，就是般若圆，就是说掌握所有的缘，那当然就是善了。能够掌握一切的因缘法，不随一切缘起法而这个迷糊，那当然就是善了，就是解脱的，乃是圆教发心住，圣位之始的名出啊，演变成正觉，也就是出住百佛世界，分身做佛。那么这个出住佛啊，在这个圆教里面来讲，出住佛就是已经相当有功力了，他还没有办法到这个究竟圆满的佛，但是他已经分身百佛的世界了，意思就是可以分身100个3000大千世界去示现八相成道成佛了，这已经很了不起了，也是佛啊。这性修不二啊，一切的修行不离本性，叫做性修不二。所有的修行都是用本性修行，所有的修行都不离本性，这个叫做性修。简单讲，刚刚讲就是用本性修行，用平等清净心修行。出则圆悟法性啊，再来就是依节起修，悟到法性，然后依节起修，前性起修，修外无性啊，这个本性啊，起这个妙有，而且修行，所有的修行就是本性，不能离开本性，所以前修在性，性外无修，即修即性，即性即修，二不二，不二二，所以是不二。华严里面说，心如工画师啊，造种种五蕴，心就是一股能量，这个能量如果是清净心，就见法身，如果是无明，就见色身，业障就显现出来。意思就是说，我们本来是一个发电厂，而我们现在把这个能量制造成变成色心恶法，把无量无边的本能制变成色心恶法意识的形态，弄得我们今天的痛苦不堪，烦恼不堪。所以同学们，我们今天作为一个人最大的使命，就是完成生命的觉醒。人最重要的功课，就是要完成生命的觉悟。如果你的工作不放在生命的觉悟，那么你的一生一世就是白来的。你种了有多少钱、名、多少洋房、大楼、土地都没有用的，带不走的。当你圆满的人生生命的觉醒，彻底的悟，就是人的生命的属性，最究竟的性就是悟性，这个悟性真的开采出来了，那么我们就完成了无量亿劫来的工作。如果我们今生今世只求吃喝玩乐，你不完成生命的属性的觉悟，不完成生命的安详，那么生生世世的工作就必须继续去做完。就是我们今天善巧的福报特别大，碰到了佛法，碰到了正法，我们能够完成生命的觉悟，那是何等的幸运，何等的福德。因此我们呢，心如工画师啊，造种种的五蕴，我们也可以从心地上下功夫来转一切的因缘。一切世间中，无不由心造，如心佛也是这样，如佛众生也是这样，心佛以及众生是三无差别，所以说身佛体同啊，等于发挥了原意之文，这诸经都有，不只是华严思想。52页黑字体的见也是两种意义，两种道理，一个叫做见教部，一个叫做见教相，是说只是局在阿含为见出阿含为见出，我们说阿含见出，那方等就见中，般若就见后，这阿含是见出。凡是一代中所说的生灭是第十二因缘，生灭十二因缘这只是少两个字，生灭是第，生灭十二因缘，四相上的六度，三圣全法，并已收入此部，叫做阿含。
方等为净宗。凡是一代所说的贪偏赤小、探大包圆等经，以及其他的四十所不涉的，都收入此部。啊，都收入此部。如真上言，名义宽固。啊，真上言意思就是说啊，它的道理宽，就是范围比较大一点。讲到真上言，那个范围是很大的。般若为见后，凡是一代所说的共不共般若，共般若就是三圣所共，不共只有大菩萨，大菩萨才能证入深般若，所以说所说的共不共诸般若教。凡一代中所说的共三圣的般若，不共般若，不共般若就是为大菩萨啊，并已摄入此部。第二就是见教相，见教部，那么已经讲过见初、见中、见后了。见教相，什么叫做见教呢？比如说历劫修行、断惑正位次第，华严也有。哦、华严啊，这个华严就讲无量义劫来，都是这样子吗？啊，慢慢慢慢的根基的成熟。那法华呢，是慧见归顿，慧这个渐渐的根基，到最后的圆教顿是吧？不同华严出说，所以叫做非顿，华严叫做顿大。那华严叫做顿大，那么法华就是圆顿教，又不这个顿又不一样了，顿大，那、啊、就是华严，所以说非顿，不同华严出说、啊、所以说非顿，啊，因为华严是讲顿嘛，所以是不同华严，所以说是非顿，那不同阿含方等般若，隔离未容，啊，离就是有个间隔，啊，不圆融。有个次第，隔离有个次第，不圆融，所以隔离为容不圆融，所以说非见，不是见教，但是然乃是双照啊，顿见两相，双照，哎，就是非顿非见，即顿即见，是这样子，哎，就是顿就是见，哎，同时啊，也不是两边。你就圆双照，双照简单讲是所谓的圆融最极圆融法。那我们来看看小字的解释，见也有二义，一个是见教部，一个是见教相。举部举在三，部举在三，见教部就是见初、见中、见后。那么相是通一代十教，为勤顿施见，勤就是习，暂时停息这个顿。施舍这个剑法，剑教的法是小化石啊，啊，所以是叫阿含为初，是小圣呢，而且是度化的开始，所以是阿含为初。方等大小并谈，大圣小圣在方等都有讲，所以知道有大圣啊，密得通一啊，那么有这个啊，能够啊。哎，这个贯通一下啊，故名见宗。般若转教菩萨，两知众物，两就是物，物知啊，两知就是物，众物就是一切法毕竟空。般若都是讲毕竟空的道理，密得别教的意啊，别教为大菩萨嘛啊，故名见后。再来，三藏教。世皆成道，世皆就是出国、二国、三国、四国就成道，叫做世皆成道。三藏教是小圣教，小圣教就是世皆，就出国、二国、三国、四国。通教又讲到菩萨位啊，立等实地呀、啊，啊，信住形象地是吧？别教修诸犯恨，那所以说历劫修行。五十三页第一行，无论见思恶惑。尘沙或无名断皆有前后，断都有前有后，意思就是说正的位果位也有次第，虽然华严之别教也不坏事，也有次第。华严之别教那也不外乎是有次第的，所以华严也是有次第的。法华三圣普慧，九界同归啊，所以说慧见归顿啊，把这个见教的事情全部说回来，
不是华严顿大之顿，是顿大之顿，以顿大之顿兼有别教之前。那所以说啊，以顿大之顿，可是呢，华严兼有别教之前。那么法华是纯圆呢、啊，纯圆呢、啊，所以不同华严之顿呢、啊，阿含只是小圣呢、啊。方等虽然有圆教，但是呀，赤小谈篇怎么能够融通呢？方等虽然有圆教，它是不能融通的。般若虽会法而不会人，般若就是虽然会这个法，会入这个实相，毕竟空的道理，而不会人就是。没有办法像法华会上人人皆可成佛而不退转，没有办法汇入每一个人，所以说般若虽会法只汇入实相，但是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受记成佛的，都可以啊，这个像法华会上都可以成佛的，所以说不会人这待通教别教而说圆教，不能就是通别当下就是圆教，所以般若也是不圆融。今见即顿，这个就法华，法华见当体就是顿，不同三十见中之见，那是已经收回这个见教，使他当下就顿，这不同于三十的见中之见，所以这个叫做非见。又以法华开前见顿，见顿开前面的见顿，前面的见顿就是有次第的，有次第的顿，前面的顿就是有次第的顿。哎，同归法华圆顿之顿，法华的圆顿之顿，所以说双照见顿两相，见教相、顿教相两相，使一代能全，无异复名，无复异名，使一代能解释的无复异名。为什么无复异名？全部纳归法华的圆融无碍圆顿之教，到法华就全部都是圆融。所以圆融之趣啊，必知彻疑，就是这个道路啊。圆融的之趣就是这样子，彻就是啊，这个通度通道嘛，就是这个路线嘛。再来，秘密也有二教，一就是秘密教，二就是秘密咒，是说在前面的四个时啊，就是华严。阿含方等般若这四个时，或为彼人说顿，或为此人说见，彼此互不相知，各自得意，这个叫做秘密教。哎，我的不知道你的，你的也不知道我的。但是法华的时候是正直舍方便的，但说无上道，所以法华它不是秘密。二秘密咒就是我们现在所持的秘密咒，一切的陀罗尼就是咒，章句陀罗尼章句就是咒语，就是五十教中通通有。释迦牟尼佛都有讲到咒语的问题，上来见顿，各具有恶意，所以今此亦然。所以这个秘密也有恶意，一个是秘密教，一个是秘密咒。秘密者为如来说法，得罪自在，得罪自在。啊，若智若机，有的智慧啊，或者是对这个根基，若时间若处所，三密四门。啊，三密四门，就是说，三种密，那个是四门，是身口意，三密相应是吧？四门藏通别圆，无妨无碍，你怎么讲怎么对，什么时间什么根基，用什么智慧，不可得而失矣，名为秘密。记住，应该说秘密不定，此文是列，或为彼人说顿，或为此人说见，或者不定，对彼说顿，对此说见，大数在乎如来啊，就是。所谓是一切的啊方法都是如来，慈悲讲佛已完，就是比佛还差的，所不能测就是等觉菩萨，通通不能测，不能了解此处文列，所以以等字该知包括之，所以即妙贤有三个意思啊。第一，此座十方相对，理论秘密不定，比如说此座说顿，十方说见，说不定。说见法，说不定法，啊，顿作不闻十方，十方不闻顿作，啊，或此作说见，说在此作就在这个法会的，或在这个法会说见，十方说顿说不定，
啊，说各个不相之文，于是以此是贤啊，与彼是密啊，在这个地方也是说见，哎，在那个地方说顿，在这说见，我们这里说顿，彼此互不相闻，以相十方相对来论断。第二，以一人多人的相对，以来论断秘密不定。比如说，或为一人说顿教，或为多人说见教，说不定教；或为一人说见，或多人说顿，说不定教，各个不相之文。互为显密，有的比较明显，有的也是啊，哎，秘密。第三，书墨相对，以论秘密不定。墨就是说，就是动态；墨就是静态嘛，墨就是不讲嘛。啊，或一坐墨，十方说，释迦牟尼佛在这里一静坐，可是在他方说；或十方墨一坐说，十方都没有说，或在这里说法，各个不相知，互为显密。或句末大家都没有说，或据说云云，那就是一直说啊，同时说法，因为可以分身千百亿嘛。说文顿的顿意，文见的见意，所以说各自得意。说藏通取巧而非止，藏教通教是吧？取巧而不止，别教偏旁而非正，是金舌词等方便，正直舌方便。再来二秘密咒。梵语多罗尼，中国话叫做咒，那么是因为中国都喜欢念，说是念咒嘛，那是道教的名词。唐朝那讲真言，所以真言也叫做咒，又陀罗尼也叫做咒，就是总持总一切法，持无量意，总一切法，一切法都包括在咒里面，持无量意，所有的道理通通在念咒里面，所以念咒你就是等于懂得一切法。意思就是持咒你就是悟一切法，心心念，心心感应。所以有的老太婆为什么念咒也念得很感应啊？她没有分别心吗？她相信佛吗？又云遮持恶无不遮，善无不止。遮就是停止的意思，所有的恶无所不停止，意思就是一点恶都没有。善无不持，持就是保有，所有的善都去做，章就是章断，句就是句斗，斗就是停留了，停留一下。章就章断，一段一段，句就是句斗，稍微停顿一下。大凡密咒都有章断句斗，你看看那个楞严咒，早上的楞严咒，一段一卷，一句一句的嘛，是吧？章断句斗，一代五十为贤全。无佛设教啊，显密并施，有显必有密啊，所以说皆系有之。五十五页，不定亦有二义啊，一不定教，二不定义。不定教是说，在前面的事实中，或为彼人说顿，或此人说见，彼此互知，个别得意啊。有的是不知叫做秘密啊，知叫做不定啊。所以秘密跟不定就差一个知跟不知，不知就是秘密，知就是不定啊。就是疑文顿者文顿，疑文见者文见。但是法华决定说大圣，故非不定教教相。第二，不定义，前面事实当中，华严、阿含、方等般若，前面这事实当中，文顿顿教得建议啊，或文见教得顿义。就是以顿助见，以见助顿啊，随闻法华一句一句，皆得受记作佛。所以说非不定义，决定受益，决定受益啊。好，看小字的不定也有二义啊，一个是教，一个是义啊。此义文列具足，应该说显露不定啊，显露不定说或彼人说顿，或为此人说见，证明不定啊。妙贤法师说，虽高山顿说，可是不动即场而由入院呢、虽高山，虽对那个干大根器的人说法，但是啊，不动的即场，不动即场就是所谓的本性啊，就所谓的菩提树下成道，不动，不动到这个本性啊，当下就妙有这个入野院。所以说四谛的生灭
而不妨不生不灭，所有菩萨所佛的境界而有二圣自断，二圣自断。虽五人正果，不妨八万诸天得无生法忍，当知即顿即见，即见即顿，是为显露不定。意思就是在同一个说法啊，同一个说法啊，但是啊，哎，你这个你种种的人证的境界不一样，众的境证的境界不一样。说至如来为我说顿，为彼说见，见也是知顿，是名彼此互知啊，虽互相知，根器在于顿者，则以闻顿；机在于见者，以闻见。所以闻顿的建议，闻见则顿立，是见顿相知，相知的互相助显呢。56页，顿教部，顿教部，啊，顿教部，顿教相，密教部啊，来。密顿教部只是用别教、原教两种画法，见教部呢用四种画法，用四种画法显露不定啊。既然偏于事实，也还用四种画法，就是啊藏通别圆是吧？四种画法，四种画仪，就是顿见秘密不定嘛。四种画法是吧？就是藏通别圆。所以见教部啊，用四种画法；显露不定骗事实，也是用四种画法。那么秘密不定也骗事实，通于事实也还是用四种画法。看小字的，画仪判部啊，是能用之教。画仪啊，顿见秘密不定是判这个部啊，判这个顿教部或者见教部是能用之教。而画法四教呢，是部中所用之教，意思就是 部的范围比较大，那教的范围就比较小啊。所以这个藏通别圆含摄在顿见秘密不定，就是这个意思啊，就是部中所用之教啊。画法四教是部中所用之教，就是顿教部啦，或者见教部啦，这样子。顿部就是华严部中所用的，就是圆教别教，顿教部的就有圆别两种画法，或者兼别名圆，兼别教而说明这个圆教。而见教部呢，有三见出阿含，见中所用的只是三藏教，那部中所用的是三藏教，方等是见中，部中所用的是四教并谈，是用四教。那么见后啊，是般若吗？见后是般若部吗？那是带通别。证明原教是用三教，所以说你们那个28页再重复的背一遍，那就清清楚楚啊。师父告诉你们的28页，所以这个28页必须再重复的默写一次，就是这个道理，对你们一定有益无害的啊，背多了也不会有后遗症的。哎，所以显密二教通通偏于事实，说用者也不出画法四教。上面说顿等所用啊，总不出藏等四位啊，藏通别圆。所以要一个是部，一个是相，不一样的，一个是部，一个是教，不一样的啊。56页最后两行，顿教相，顿教相只是局限于圆教，通则前面的三教啊，也各自有顿意。如善来的阿罗汉，善来的阿罗汉就善来比丘的意思了啊，根基成熟了，佛会告诉你的，哎，善来比丘依法自落，现比丘相啊，马上就得戒。见教相只是现在藏通别三个，见教相局限在藏通别，所以顿教相是局限在圆，见教相局限在啊这个藏通别三教。那么通啊则啊来说圆教也有建议啊，因为比如说观恨啊，相观恨即佛，相似即佛，分证即佛，究竟即佛，这个也是圆教的建议。
言教里面也有慢慢慢慢慢慢成熟的顿教相啊，看小字里，顿教相即为在缘，只是限制在这个缘，此是缘顿之顿，非顿大之顿。圆顿之顿就是法华，非顿大之顿不是华严。那就看你看一下你就知道，圆顿之顿旁边写个法华啊，那么这个非顿大之顿就是非华严，那就清清楚楚了。所以局在圆，局在圆。比如说善来得阿罗汉等啊，这引毗尼作词里面，毗尼子词为有具训白衣，就是具训，就是说对佛非常的恭敬，甚具有信心的，对三宝升起信心，来以佛所，来到佛的前面，以就是参访，一求出家，说佛陀呀，我想要剃度出家。佛观根性成熟，说你根性成熟了，坎坷度者，佛就这样讲，善来比丘啊，以佛法中快得娱乐，你很快乐啊，很快就可以得到解脱。这个娱乐就是说啊，在本性清净心中得到最大的快乐。所以佛只要这样讲，善来比丘以我法中快得娱乐，可修犯恨尽诸苦缘啊，当下顿悟啊，说佛已未尽啊，须发自若啊，头发呼吸马上就掉下来啊，一波具足，马上从空中飘来这个一根波，马上就现比丘相。所以啊，如百那比丘也就像这个已经出家了很久的比丘啊，就像出家已经很久了，百那每一年叫做一那嘛，百那就是百年呢、啊，百岁的比丘啊，百那啊，一年就是一个那，那就是十二月嘛，十二月年一年的最后一夜就是那嘛，所以一年把一年的有十二个月嘛，十二个月就是那夜嘛，是那八那八，是十二月八号嘛，啊。是在腊八吗？啊，到最后的话，每一年都有一个十二夜吗？百腊就一百个十二夜，那当然就是一百年的意思呢。啊，这比丘扬威仪扬序呀，啊，得具足戒，非常非常有威仪。如乔成如诸大弟子，即证阿罗汉果。佛陀当时候那个根气一讲就证果，一讲就证果，啊、哦，这太厉害了，佛真是太伟大了。我常常幻想，如果我在佛陀的当时候，你看我会证什么果？很可惜啊，我们这业障深重了，甚至都木法离佛两三千年的今天呢、啊，啊，到今天呢、啊，哈、啊，这也很惨，很惨。这是个平平凡凡的一个凡夫，一个出家人啊，度三餐，度三餐，嗯，可怜，要讲经说法才有饭吃啊，嗯，哎，很可怜，很可怜。也没有证什么果，山上有买一个土地，就种一些奶鸡啊、莲藕啊，就是种那一些果，很可怜。所以我们碰不到佛啊，藏通别山修因正果都是属于见次的，所以说见教相只是局限在藏通别三个叫见教相，而圆教一生取半，就顿修顿证而六级佛之位。啊，皖南六级就是理即佛、命执即佛、观恨即佛、相视即佛、分证即佛、究竟即佛，六级佛，这我们以前就讲过了啊。这个位置皖南、啊、虽然讲顿修顿证，但是呢还是很清清楚楚啊。这个比一个例子非常棒，就如利刀截直，就像这个刀子 啊截这个直一样，虽然一截就千张，但是一张一张慢慢的断，刹那之间就全部断，但是你要用这个放这个慢速度的录影带来看的话，它是一张一张的破，一张一张的破，意思就是虽然讲顿，但是也是见成熟力然。这个比喻比的太好了，一直是故言亦有见义啊，所以这个圆教也有见教的道理的存在啊。虽然你一千张同时砍下去，但是你慢动作来看，它还是有刺激性的，一张一张的断啊。这个比喻比的太棒了啊。密教相啊，这个秘密教互不相知，秘密教互不相知，故无可传。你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那传什么，是不是、啊？秘密咒就世袭坛来说，故有可传。所以不定教不定义，并入前面事实，所以无别不可指。那不定吗？你指什么？是不是、啊？你秘密教当然有秘密咒啊，可是你不定教，你不定，那也许是前面，也许是后面，也许是中间，
那当然不定嘛，藏通别言嘛，那你指的是什么？是不是啊？所以说不定教不定义嘛，并入前面的事实嘛，也是吧？所以说啊，无别不可知。这是华严阿含方等般若啊，那你这指什么？你不定吗？那秘密互不相知，善非阿难能领受，岂人世可传也？这是哪里是一般人可以传的呢？世袭谈南岳大师啊，细则言片谈就是梵语，全部叫做谈罗，谈罗中国话叫做布施的意思。那么华梵兼称就是中国话还有印度话加起来叫做细谈啊，细谈就是一切皆施了啊，没有吝啬了。佛一次事发遍施一切众生，就是四悉檀。这个常常提到了，第一就是世界悉檀，世就是隔别，界就是分别。因为众生的根器浅薄，所以随佛所欲这个乐闻啊，所欲乐闻为之次第分别而说，令生欢喜，就是世界悉檀啊，无量无边的世界啊，隔开来啊。这个世界悉檀有讲时间的啊，也有讲他方世界的啊，两种。二为人悉檀，就专对众生的叫做为人。佛一说法一定要观察众生的根器啊，说为人就是你是什么根器的人呢？ 佛就为说什么法，树中之浅深有树士的根，有人树士的根，像出家，有的人好不容易出家以后出不成还俗，有的人一闻到法马上出家坚持不退，术士的根气够吗？所以说一个道场里面不可能没有来来去去的法师，说铁打丛林流水深，丛林就是永久性的，但是你这个出家人这来来去去，你这文殊讲堂你搬得走吗？搬不走吗？那就这个这就丛林，假设是丛林，那铁打丛林流水深，来来去去去去来来，进来的人比出去的多就很不错，要是出去的比进来的多，这就惨，连住持都住不下去了，那就麻烦大了，这出去的比进来的多，那就完了，是吧？所以说做住持的人啊，做领导的人啊，对来来去去的那也不必太执着，也没有办法嘛，尽量用爱心慈悲心嘛，劝告他不要东奔西跑了，好好的跟着师父，好好的学教啊，让这个道理知道啊，只能这样子做啊，啊，因为我们也不是圣人呢、啊，也不是阿罗汉呢、啊，那也没有权利叫他一定怎么做啊，啊，所以说啊，术士的根基有浅有深，有的人善根就深，有的人就没有办法，然后。称其机而为说法，令生正信啊，增长善根，所以叫人为人悉檀。第三，对之悉檀，是对众生呢、啊，贪欲多者，观教不净啊，叫不净啊，不净观。哎呀，你的贪心这么多，欲望这么重，好了，那叫你不净观。嗔恚多的叫慈悲观，为什么？哎呀，你不要对他凶嘛，他是你前世的父母亲嘛，是吧？哎呀，你不要对他这么凶嘛。一次多则教观因缘，为对此等诸病说持法药，骗持众生，故名对治悉檀。第四叫第一悉檀，第一理就是理，佛知众生善根已熟，那即为说法，令其得悟圣道，是名第一悉檀。今名密咒之四悉檀。那文句里面说，诸师或说咒者是神鬼神王名，称其王名啊，部落敬主啊，部落敬主啊，尊敬他的主人呢、啊，不敢为非，所以能降服一切鬼魅呀 或因咒者是经中之密号号角唱号相应，一吹大家就知道，无所何问，你不必问，一吹马上就知道这是什么讯号。所以若不相应，即知自罪啊。若不顺咒，头破七分；若顺咒者，则无过失啊。或因咒者，密莫治恶，秘密的啊，在治这个恶，恶治修习。譬如违建啊，这是一个国王，这是讲一个故事。有一个人呢、啊，他的身份很违建的、啊，
从这个国逃到另外一个国，诈称他是王子。王子，哎，从这国逃到另外一个国，人家不晓得他的是很违建的啦。这彼国以公主五妻之，啊，用供的公主啊，嫁给他。但是啊，这个人呢、啊，多称男士，哎，就是很难伺候啊，这脾气很大。他说他常常讲他是王子，然后打妄语了啊。有一名人从其过来，有一个了解他的人呢，就是哎，这个人呢，在那一个国家是捡破烂的啦，做人家的奴隶啦，也没有什么了不起啊，怎么来这里一个公主嫁给他，他自称为他是王子呢？是主王说之啊，哎，告诉他啊，王说之，就告诉这个公主了，是吧？说其人与主啊，这个人呢、啊？就告诉了公主，是吧？说当他发脾气的时候，你就说一句一节给他听。句里面说：“吾亲忧他国，岂况一切人？出时是常事，何劳复作称呢？”意思就是说，你根本就无亲无妾嘛，啊，你就是在这个地方待不下，所以你忧他国，你来到这个国家啊，岂况一切人？你根本就欺骗一切人呢、啊，说你是怎么样子，是王子啊，你根本骗人的吗？出时是常事，你在我们那个国家的时候，你出的都是那些啊粗茶淡饭，你根本就出的很坏的饮食嘛，是很平常的事情嘛，何劳复作称？你为什么还在这里发大脾气呢？说是句时，默然称歇啊，用老灰啊，用杀掉这个张妹啊，对不对啊？祸不复称，不敢动怒呢？为什么？你一个不成才的人啊，乍现你是王子啊。不抓去杀头已经不错了，没有暴露你的身份已经不错了。是主及一切人，但闻事迹啊，皆不知矣。啊，是主人啊，或者其他的人啊，还是说奇怪，这是谁呀、啊？啊，这是讲些什么东西呀、啊？啊，但是公主知道，哎，公主知道，纣也是这样，密谋遮恶，沉默啊，这个就虽然是说大家都不知道，但是他可以除掉这个恶。一无是的，其他人不知道啊。其三，祸因纣者是诸佛的密矣，如王所先多婆。先多婆这有个典故，葫芦在世的时候啊，有个国王，他跟这个大臣们呢、啊、相处得非常好。这个国王啊，跟这个大臣，这个大臣呢、啊，有底下有几个有智慧的人啊，这个王啊。他就说：“哇，仙多婆啊，仙多婆就是拿东西来，把东西拿来。其实仙多婆是四种宝贝，要水、盐、器具跟马。为什么说水、跟盐、跟器具、跟马这是宝呢？因为在内陆的国家是缺水的。那他这个水在沙漠，这是缺水的。盐巴那就更不用讲了。”你像这个甘肃省呢、啊，没有盐巴的，内陆国家没有盐巴，是现在有火车了，盐巴就比较普遍了。以前呢，那没有盐巴的呢，那临海啊，那盐巴是晒这个海才有嘛，对不对？那没有盐巴，水、盐巴还有器具，第三个宝就是器具，器具就不容易制造嘛。马匹是种宝，这个王所先多罗，王只要是说哎。拿那个来，他觉得那个就知道他是要拿什么水啊，拿什么盐巴来。但是底下的一切大臣呢，没有人知道，只有智臣、大智慧的臣子知道说国王现在要拿什么啊，拿那个啊，那你巫术拿的看不少，拿那个就知道要拿什么东西来了，哎，拿个信号是不是啊？哎，咒语啊，只是一法，哎，所以聘有朱力啊。啊，是病疫罪除，善生道合啊！你这一法，病就会好，罪就会除，善就会生，道就会合。由此失意，故因可传，不定可知，不一定知道。你只要好好的持咒，那不一定知道吧？以后上课啊，你们要带这本这个《天台宗的纲要》。啊，因为这个天台宗的纲要呢，它是专讲藏通别圆，也算是教观纲中的注解一样，所以每次要带两册来，
啊，要带两本来。好，也因为这里面呢、啊、的内容啊，都跟这一本呢、啊《天台宗纲要》有很大的关系。那么法会结束了，我们继续啊来上我们这个研读班的课程，翻开59页。59页中间黑字体的，曰化一教，复立三观，为顿观、见观、不定观，盖秘密教，即不可传，故不可约之立观。是以立观，亦指是顿、见、不定三法皆秘密耳。那么我们上面所讲的是化仪四教，接着是讲化仪。那么既然有教，那一定有观嘛，所以我们这一本就是教观纲宗啊。因此说，就化仪教来讲，我们也立了三个观。哪三个观呢？说顿观、见观跟不定观。那么四个教为什么只有三个观呢？啊，说明说秘密、啊、那么不可以传，所以没有，因此啊啊不可以，故不可约之立观。这个约就是拿它来立观，不可以拿它来立一个观啊。秘密是不可传吗？你立什么观呢？说设一立观，一执，这个执就是离不开的意思。如果你想要立观，那也离不开顿、见、不定这三法，所以这个止的含义就是离不开，皆秘密耳啊，那么都是秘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自己得到多少利益，顿、顿观、见观、不定观，得到多少利益，还是自己的内在的问题。说今持三观，名以教同，就名相虽然以化仪四教的顿见秘密不定相同，执乃大义，但是它的宗旨啊是大不相同的。为什么呢？顿教那是指华严经，华严经是顿，特别立的根器的，义则兼别。可是华严里面虽然是顿根，顿根人所听，但是还包含的大圣的根器，那就是别教，兼别就是别教。所以说啊，他还这个道理义就是华严的思想，他还包括了大圣的思想，别教不只是对那些上根立志的顿根的人。再来顿观啊，顿观见啊，现在诸位把笔拿起来啊，五十九页倒数第二行，顿教指华严经，顿教上面写 A 这个顿教倒数第一行，顿观写 A prime， A prime 就是 A 的右上方撇一撇，就是 A prime 啊。好，先画六十页见教第一行，六十页的第一行第二个字见教写个 B， 倒数第六个字见观写个 B prime， 就是 见教就谈到见观。好，六十页第二行
倒数第三个字不定教，写个西啊，然后这个六十页的算过前面算了第三行的中间有个不定冠，写西 prime。 为什么要这样定出来呢？这样你听起课来就知道现在讲到哪里，现在讲到哪里。好，翻过来五十九页倒数第一行第四个字顿冠，是救猿人。猿人，所谓猿人就是说啊，对这个道理啊悟得很深很圆融，就根气很利的，初心就是一学佛并观诸法实相啊，就了解一切万法的实相，如摩诃止观所明是也。摩诃止观，这摩诃就是大啊，摩诃止观。六十页的第一行见教，是指阿含方等般若一间四教复位开显。这见教我们知道是指见初见中见末啊，就是阿含方等般若，就是小圣，那么再来就是讲方等的大圣，再来就讲思想的般若，慢慢身体根气成熟，那么他的道理呢切连三藏教也包括进去，所以说一间四教啊，一间四教，那也就是说通通包含进去，所以复位开显，但是呢还没有显出最后的思想的道理，是最后的这个圆满的道理，圆教的道理。然后再来看 V Prime 的见观，亦就啊，亦为曰圆人，也是就这个圆根气的人。解虽已言，这个解就是了解，行需次第啊，但是修行必须要有个次第性的，如四禅波罗蜜法门所明是也。这是指说，在这个禅波罗蜜里面。啊，有谈到次第性的问题，渐渐的，啊，说解虽然了解，了解到这个，这个圆教圆满的这个思想的道理，但是呢，修行还是必须一个阶层一个阶段一个阶段的。再来，不定教，啊，西也不定教，是指前面的事实，就华严、阿含、方等般若。啊，那么也通通包括在这个四这个不定教里面，那么也兼四教，那就藏通别言，乃未会合，还没有开发最后的法华涅槃的啊圆满，就是乃未会合，这不定观，那也是就圆人，解以先缘，啊，这个。了解，已经在前面已经先了解这个圆满的道理，但是呢，所以何行啊？所以任何的修行，有的或就是有的超，有的是顿入，或次，有的是这个次就是见的意思，超就是顿教，见就是见也，次就是见也，次就是次第，也就是见也。皆得误入，如六妙门所明是也。六妙门属随止观环境，这后面会简单的谈到。这个根气，你说，所以师父以前谈过说佛法深，你很深，你不肯放下，佛法是很深。但是如果说你肯放得下，你肯放得下。就什么事情都没有，但是因为我们习惯于以前的习气，习惯于自己的思维方式，我们的定位一直在那种错误的我执里面，所以我们无法顿超超越。其实超越是个名词，放下就什么都超越，你放不下
就什么时间空间里面都受到束缚，就受到束缚。因此在我今天来讲，我认为修行并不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，你肯那就什么事情都解决。可是我们众生来讲，他不肯，他会制造很多的理由来阻挡自己。哎呀哎呀，不好啦，习气啦，哎，是很多怎么很难啦，啊，你不了解我啦，然后啊，哎，就自己啊，造这个恶业贪嗔痴，然后增长自己的无明，然后又说别人不了解啦，啊，误会他啦。所以我们一直接了很多的理由来阻塞人家善良的意见，我们无法指导黄龙植入这个本性的这个东西。透过这个本性，无是无非，无对立法的东西，你活的是到哪里都是很安详的东西，庸人自扰。所以这个超顿入的东西实在是很好用，就在你的身旁啊。所以这六祖坛经里面讲，密在奴身，佛法有什么很特殊的？没有。有什么很秘密的？也没有。伟大的地方就在你的心，你的身上就有具足一切的智慧。其实你不肯，你没有办法，对不对啊？弄得小小事情弄得晚上睡不着，然后神经衰弱，是不是啊？哎，为了一件小事情争吵得不得了，我们没有办法看得破。你说那些祖师大德为什么很容易？为什么很容易？他能够把所有的物质降到最低的点，把所有的精神运用，所有的智慧超越到最高点。他随时随时都在无相里面，所以用一个空可以解决你世界所有的问题。空就是绝对的安详，所以一切逆境我全部接受，不解释，不抱怨，不怨恨，因为这个因缘果报逃不掉的。所有的好事全部推脱给别人，无我嘛，无我嘛。我们的观念如果改变过来，有时候我们一个念头改变过来，会享受一生一世。比如说出家众，出家人，我们出家人或者在家人，你说施舍这个金钱，有的施舍不出来，他很困难，他认为身上有钱就是有的东西，就是有的东西。但是在慈航菩萨，这种观念是错误的。在慈航菩萨的时候，他往生只有剩下六分的资，这个邮票，这全部的钱全部布施光。在慈航菩萨的观念，布施出去的东西才是自己的东西。为什么你留着金钱不一定做到功德？把所有一生一世的金钱全部施舍出去，你能舍多少，那才是储存无量无边的福报。就一个观念而已。我们世间的事拥有越多，越占有越多越好，那烦恼就越多，增值啊！哎，可是你掌握的这些金钱，你没有做到功德啊，没有适时的去做功德，因为这个贪一直想要照顾将来的身体，对吧？一直想要照顾自己，所以这个顿入的东西他没有办法。慈航菩萨不是这样做，能施舍的东西才可以完成佛道，才可以增加自己的福报。他拼命的舍，拼命的舍，用智慧支配这个布施实相法，能够布施的东西才是自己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做出了功德嘛。而你拥有的东西不一定你的，为什么？你没有做功德嘛，就是极穷而已啊，你没有造功德嘛。所以一个理念一转过来，我们在施舍就多么的高兴，多么的欢喜，我们从来不执着这个东西。哎，一个理念哎，就顿入一个理念，他马上就受到很大的效果啊。但是我们凡夫俗子就拼命在这个我字里面打转，所以他必须要次第，哎呀，要布施哦，要布施。哎，师父一次再讲，两次再讲，三次再讲，还是不能契入这个明心见性的顿入的这个如如不动的心胸里面，没有办法。因此这个根器的顿渐还是术士，但是还必须要有善知识的引导。所以
听了以师父这样一席话，以后你们布施就不会干渴，不会干渴。哎，师父说布施出去才叫功德，留在身旁不一定你的，对嘛？哎，死了以后你谁跟你做功德？哎，不一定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如六妙门所明啊，就像这个六妙门啊所指示的啊，持下皆对教简，就是教简，简就是分清楚。啊，持下啊，就是对这个教简的分清楚来解释，这个三观都是在圆里面。现在的顿观、见观、不定观，明跟顿见不定三教是同，而就其旨趣则全部不同。所以说，现在说三观明义教同，宗旨是大不相同。何以言之？啊，为什么这样讲呢？一名教观之不同，所以先假言以真起。你想要讲教跟观之不同，名相相同，但是宗旨不同，教跟观啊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要必须用这个假的语言，以真起真，就是问啊来引导啊。我们说真问真问嘛啊。那么顿教是指华严部。顿大之顿、啊、不是圆顿的顿、哦、这顿大的顿是根气特别利、啊、圆顿的顿是什么？每一个人究竟都可以成佛，这个要弄清楚。顿大之顿不是圆顿的顿，顿大之顿是指华严，圆顿的顿是指法华涅槃，你务必要弄清楚啊。圆顿就是无法不圆，每一个众生到最后都可以成佛，这个叫做啊无法不圆。哎，圆顿的顿，所以顿大跟圆顿这是不太相同，这一定要弄清楚。顿大是指对华严经来讲的，华严部来讲的，而圆顿是指法华涅槃，我每一个都可以成佛，毕竟都可以成佛。义则兼全而非圆顿之顿啊，就是说这个华严啊，那么是顿大的顿，那么它的道理啊，包含了一些圆方便，全就是方便啊，也不是圆顿，圆顿就是绝对